才这样说，是吧？啊，这就是苏格兰的解释。因此，这样一种观点呢，当然我们说，他就把美德和知识完全等同起来，是吧？像我们书上说的，求知和求善是两码事，求真和求善是两码事情，是吧？求真嘛，事物的真，那是知识的问题；求善呢，我们说那是道德行为，是吧？是实践理性，那是另外一回事，是吧？但是呢，在苏格拉底呢，他就开创了一种，就是把知识和美德等同起来，因此开创了西方伦理思想史上的一种唯智主义的这样一种倾向，是吧？所谓唯智主义是实际上是什么呢？就是说，知识越多，这个人道德境界越高，是吧？知识越彻底、越纯粹，这个人道德境界越高；反之，越没有知识，这个人道德境界就越低。这种观点呢，我们说构成了西方伦理学上的一大派。这一大派，古希腊时期苏格拉底，到中世纪受到否定，啊，到了近代，从文艺复兴开始，英国17世纪开始的经验论。是吧？包括欧洲大陆的唯理论，一直到法国启蒙运动，主流都是这一次的复兴，重新复兴，强调知识理性，知识理性，有知识有理性的人道德境界也高，是吧？反过来，中世纪基督教就是因为愚昧，所以导致了很多弊端，是吧？所以这一段是吧？然后一直到今天，我们说，甚至英美哲学受它的影响也很深，是吧？就知识和美德是划清，是相等的，是吧？啊，这样一个观点，这是一派。第二派在伦理学上跟这一派针锋相对的是哪一派呢？就是带有点神秘主义色彩的，是吧？这一派的主要首先是在中世纪啊，古希腊当然也有，但是影响不大，主要是在中世纪基督教的观点。啊，基督教认为啊，知识和美德没关系，美德是跟信仰连在一块，是跟天性连在一块，是跟良知联系在一块，跟知识没关系。相反，一个人有了知识，可能会变得更邪恶，是吧？嗯，亚当夏娃为什么堕落啊？吃了知识之果嘛，是吧？那不吃知识之果，他不会堕落啊。所以这个原罪一开始就是跟知识连在一块，是吧？所以知识使人堕落，理性使人邪恶。反过来了，信仰、良知绝是保持美德的一个沃土。这个观点是基督教里边的一个很重要的思想，是吧？他就反对知识论，反对理性的。那么到了近代了，主要是被谁弘扬呢？主要是被像卢梭这样的浪漫主义者，是吧？啊，卢梭就坚决反对那个知识即道德的观点。他认为，其实原始人更加淳朴，道德境界更高。我们现在科学技术的每一个进步，都是人类道德的一种堕落，是吧？啊，所以人类倒是在文明水平上越来越高了，但是人类的道德情况就越来越糟糕了。所以他就讴歌原始社会怎么好怎么好。是吧？所以这个当时有两派，启蒙思想家绝大多数都是知识站在知识即美德的立场上，是吧？所以你看当时像阿尔维修啊、赫尔巴赫啊、狄德罗啊，他们就主张要教育嘛，环境造人嘛，环境主要是教育环境。为什么呢？提高一个人知识水平，提高一个人理性程度，他就肯定一定是一个好人，那么他们组成的社会就一定是个道德的社会。所以把知识和美德等同起来。但卢梭恰恰相反，卢梭主张回归自然，像艾米尔那样自由自在的生活，是吧？他认为回归自然才是有道德，恰恰相反，一到社会里面人就学坏，是吧？理性使人变得狡诈，是吧？原始人从来不造假药，文明人就造假药，是吧？原始人从来不干那些荒唐的事情，造假文明，文明人就造假文明。所以你看我们现在社会上的所有的坏东西，其实都跟文明连在一块，跟知识连在一块，是吧？所以这两种观点都有道理，是吧？哎，各自一端。所以这是两大流派，这是伦理学上的，我们说一个是唯智主义的，一个当然是我们说在某种意义上就是良知主义的，是吧？强调一种道德良知，他反对知识，啊，反对知识论，是吧？这两派，我们顺便跟大家讲讲。好，这是第二点，对吧？第二点，那么在第二点最后，我们还有一点要谈一下的，就是在这个地方有一个苏格拉底的悖论，是吧？所以苏格拉底悖论是什么呢？就苏格拉底明确表示啊，就是一个方面他强调我们的美德啊。是我们心中本来就有一个根基的，但另一个方面他又强调教育的重要性，他通过不断的跟你谈话启发你，不断的教育你，然后启发出你心中的美德嘛，启发出你对美德就对善的知识的认识嘛，对善的概念的知识嘛，是吧？启发出你心中的善的概念的知识。所以呢，正是这样，所以苏格拉底本身一个方面又强调我们的美德好像是与生俱来的，是我们心中有的，另一个方面呢又需要教育，需要启发才能把它唤醒，
对吧？这样一来呢，他是一种悖论的方式表述出来。因为苏格拉底明确的表示了，啊，他跟别人谈话的时候，他明确表示，他说这个你人呢，既不可以学习他已知的东西，也不可以学习他未知的东西，是吧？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这个东西你既然已知了，你当然就不必要再去学习它。反过来，如果这个东西你未知，你根本就不知道它，你怎么学习它了？你也没办法学习它，是吧？所以呢，有人就是说苏格拉底这种观点是个矛盾，是吧？啊，要不然我们学习已知的东西，要不然我们学习未知的东西。而苏格拉底我们既不能学习已知的，也不能学习未知的。那么这个矛盾恰恰表现了苏格拉底的辩证思想，这个悖论，恰恰表现什么？就是我们应该学的东西是介乎于已知和未知之间的。什么叫已知与未知之间呢？我们就不太明白了吧？到了柏拉图那个地方，通过回忆说，就很清楚把它呈现出来。我们学习的东西无非就是回忆而已，所以你说它是已知的吧？哎，它不，它是已知的，但是你还不知道。你出生的时候，你心中本来就有理念，三个理念本来与生俱来在你心中，但是你一出生，灵魂进入肉体，你把它忘掉，所以对你来说还是未知。但是你要说它未知吧，哎，它已经在你心中有底子啊，因此通过学习，通过经验的刺激，就把它唤醒了。哎，就把心中的这些东西唤醒了，因此柏拉图明确表示，学习就是回忆啊。这个观点就是对苏格拉底这个介乎于已知和未知之间的一个最好的解答，是吧？因此，一直到苏格拉到柏拉图的回忆说，我们才知道苏格拉底这个悖论到底什么意思。学习是什么？学习就是要学那个介乎于已知未知之间，就是要把那个本来有已知之基础，但是在肉体中变成未知的东西，重新变成。这不就叫回忆？就是把那个原来心中有、灵魂中有，但是进入肉体忘掉了，然后才重新把它重现。而这个到了柏拉图来就叫回忆说，这个回忆说，是吧？恰恰就是说，原来是已知的，但是进入肉体以后，我们就忘掉，就是未知了。未知，然后我们通过学习让它唤醒。所以，既不是完全来自于外界的，也不是完全在心中的，是两者都需要的，是吧？但是根基是在心中的固有的东西。但是外界的学习环境这种刺激，这种经验的刺激还是需要，是唤醒的媒介，这样它就既是已知又是未知的，是吧？哎，这个观点，这个观点当然我们到讲柏拉图的回忆说的时候我们还得再讲。好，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归纳推理和普遍定义。这个问题主要是苏格拉底的一个方法的，是吧？苏格拉底呢，我说他一辈子是跟人谈话的方式啊来揭示真理，是吧？那么他这种方式是什么呢？主要就通过他老是因为自己无知吧，他老是以无知的姿态出现，他老是请教别人，比如说我请教你什么叫美德，那么你就告诉我什么叫美德，然后你说那个美德以后，我就给你指出矛盾，你这个有问题啊，比如说你这个以偏概全或者自相矛盾，我指出你的逻辑上的漏洞，然后就层层深入，最后逼迫着你，引导着你，推动着你自己去找出那个真正的那个内涵那个本质，那个一般本质。这种方法通过不断的对话，截断对方，揭露对方的矛盾，最后引导对方深入到整个这个概念是和主要探讨的问题那个核心，深入到他进接触到他的一般本质，接触到它的普遍本质，这种方法叫什么呢？就叫做辩证法，啊 ，dialectic， 啊，这个 dialectic 本身就是指什么呢？就是指对话的意思。在古希腊，这个 dialect 就是指对话的意思，是吧？哎、啊，所以这个辩证法它的原意就是对话，就是论辩，就是通过不断的对话，然后揭示出矛盾，然后引导你进入到一般的定义，这就叫辩证法，是吧？啊，所以这个苏格拉底就认为啊，所以我们把这种辩证法就称为苏格拉底的方法。所以大家还记得我在讲智者的时候，我说普罗泰戈拉斯第一个使用苏格拉底的方法来进行讨论问题的人吧，就是这种方法，就是这种不断的跟对方对话，然后揭露矛盾，然后寻找出一般本质的这种方法，一般定义的方法，这就叫苏格拉底的辩证法，是吧？那么由于这种方法是通过什么呢？通过揭露矛盾，然后不断的归纳，是吧？不断的进行归纳，是吧？所以它是一种归纳推理，是吧？那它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是吧？我们书上讲的美洛篇里边，苏格拉底用辩证法来跟美洛探讨美德问题，他请教美洛什么叫美德，美洛就说美德呢，男人的美德是管理国务，
女人的美德是管理家务，是吧？哎，然后小孩的美德是什么？老人的美德是什么？苏格拉底就说：“我问你美德，你却给我拿出了一窝美德，是吧？我问你美德本身是什么，你就跟我说这个美德，男人的美德、女人的美德、老人美德耳中，我问你是美德。”好，那么美罗就说，那美德呢就是一种统治人的一种能力，是吧？统治人的一种能力。好，那么苏格拉底进一步说，那么儿童和奴隶他就没有这种能力啊，儿童不能统治人啊，奴隶也不能统治人啊，那么难道儿童和奴隶就没有美德吗？啊，那美罗发现自己就有问题了。于是美罗又主说啊，美德是正义，是勇敢，是勤劳，是善良。苏格拉底又一一驳斥。苏格拉底说，我问你的是美德本身，你却跟我说了某一种美德，是吧？就好像我问你什么叫图形，你给我举出了圆形、方形、三角形；就跟我问你什么是颜色，你跟我说红色、蓝色，但是你并没有回答我什么是颜色、什么是图形嘛，是吧？于是呢，美洛又进一步在他的引导之下又进一步深化，最后逐渐逐渐缠绕，所以发现美德无非就是关于一个善的概念的知识，最后进入到这里，最后才把这个一般定义接出来。那么美德的定义是什么呢？美德的定义就是关于善的概念的一般知识。所以这一种方法就通过归纳，不断的归谬，归谬也归纳，是吧？指出你这个观点的偏颇的地方，指出这个观点不全面的地方，指出这个观点自相矛盾的地方，然后不断的进行归纳，归纳，归纳，最后归纳出什么？归纳出一般定义啊！所以亚里士多德把苏格拉底这种辩证法称为什么呢？称为就是通过归纳论证或者归纳推理而得出一般定义的方法。所以亚里士多德认为苏格拉底的方法上有两个伟大的贡献，第一就是归纳推理，第二就是寻求一般定义。当然这俩是连在一块的，是吧？归纳推理就是一种推理的方式，不断的揭露你的矛盾，然后归纳出结论，已有的结论一点一点的深入，是吧？这是一种归纳推理，是吧？再一个呢，就寻找一般定义，就任何事物背后都有一般定义，是吧？那我们把一般定义找出来，这个事物我们就了解了，是吧？这两个方法。所以呢，这两个方法就是亚里士多德苏格拉底称为叫辩证法的东西，是吧？而这个亚里士多德是大逻辑学家，他当然就更清楚说，他实际上是归纳推理和一般定义，但是他的方法是通过不断的截断对方，层层递进。因此呢，我们在书上我们说，不只是苏格拉底的方法，不只是归纳定义和归纳论证和一般定义，而且他也有什么？也有通过不断的揭露你的矛盾，层层递进。不断深入这样一个辩证的色彩，是吧？这实际上就超出了形式逻辑了，这就是辩证的了。不断揭露矛盾，是吧？同时也告诉你一个道理，实际上真理就存在于矛盾之中，是吧？当然这个是需要更高的反思的，是吧？这个亚里士多德也达不到，是吧？亚里士多德达不到。所以呢，正是这种方法，苏格拉底啊他自己说，他说这种方法呢就是他从他母亲那儿学来的，是吧？他的这种方法就等于是不断的揭露，不断的学，不断的追，不断的追，追追追，追到最后就让你把这个真理追出来了嘛，一般定义得出来了嘛，是吧？他就是他跟他母，因为他母亲是个接生术啊，接生婆嘛，是吧？他母亲就接生，他也接生，但是他母亲接生的是个肉体，他接生出来是精神成果，是吧？所以他说他这套方法是跟他母亲学的，啊，也就是接生嘛，通过种种方式来最后接触一个活生生的生命，他就是接触一个一般定义。啊，精神性的东西，是吧？啊，所以他有把它称为叫精神接生术，啊，精神接生术，是吧？哎，也就叫辩证法，啊，这个就是苏格拉底的他们的一种方法，是吧？但是呢，我们同时也要提出一点，就是我们可以啊，如果将来我们要读原著，比如我们读柏拉图的那些对话篇、美洛篇啦，啊，斐多篇啦，还有很多很多篇，是吧？普罗泰戈拉篇啦等等，我们发现会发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苏格拉底在很多对话中啊，他不断揭露对方的矛盾，这一点是从来是坚持的。但是呢，在很多对话中啊，最后没有结果，并没有得出一般定义。可见得出一般定义的方这个过程是很困难的。他倒是不断的揭露出对方的矛盾来了，但是并没有对探讨的问题最后就得出了一般定义，是吧？比如我们说在美德问题上，他达到一般定义，就是美德是关于善的概念的知识，是吧？啊，这个是一般定义。但是在很多问题上，比如说关于善本身的问题上，对吧？正义啊这样的一些问题上，他最后讨论到了，或者说他并没有给你出一个一般定义。但是我们说，苏格拉底对我们启示最重要的地方呢，还不在于对某一个概念、每一个概念下一个标准定义，最主要他给我们提供的是一种方法，是吧？这个过程也许比结果更重要。这个过程教会了我们一种方法，就是怎么样通过谈话不断地找出对方的矛盾，
不断的截断对方，不断的引导对方，逼迫对方自己走向自己的对立面，走向那个问题的深入，走向那个问题的本质，是吧？这种方法确实是一种伎俩，技巧很高明的，是吧？所以呢，后来的辩证法到了黑格尔这个地方，固然变得好像更加完善、更加全面，但是后来黑格尔的辩证法到现代受到比如说解数学嘎达梅尔他们的否定，他们就觉得黑格尔的辩证法是一种独白的辩证法，那不是真正的辩法，那实际上是早就预设好了的，是吧？那早就知道结论了，这个在那自说自演，是吧？就等于是你自己又是导演又是演员，你演的就是你自己导好的东西，是吧？所以那不是一种真正探讨知识的、探讨真理的做法，那是一种比较虚假的，而且比较霸道、比较独断的。而古希腊的辩证法才是真正的辩证法，因为古希腊的辩证法是通过对话，它不是独白的辩证法，它是对话的辩证法。只有对话的辩证法中才真正能够接近真理，因为你不知道别人会怎么回答。而独白的辩证法，你自己在这自编自演吧，是吧？一切都是你安排好了的。但对话辩证法的时候是在双方不同的智慧的碰撞之下来，是吧？进一步走向深入的。因此，对话的辩证法才是真正的辩证法。才是真正能够探讨知识、探讨智慧的东西，是吧？这一点确实呢，包括像罗素也认为，他就谈到这个这个中世纪托马斯阿奎那关于上帝存在的那些逻辑证明的时候，他认为也是，他说托马斯阿奎那那些证明都没有，都不是真心诚意的，啊，他缺乏一种真诚，他这种论证都是为了宗教信仰出发的，能够证明出来更好，证明不出来也不要紧，他该信什么还是信什么，是吧？啊，他说，但是这就不同于苏格拉底，苏格拉底那种对话是真的。真心实意的探讨知识，是吧？也许在这种对话中，可能很多对话没有结果，是吧？但是至少表现了一种很好的愿望，一种很好的动机，是真心实意的想通过对话来探讨事物的本质，是吧？当然有时候达不成结果，那是另外一回事，是吧？所以我们说，从这个意义上来说，苏格拉底代表的柏拉图的那种笔下的那种对话的辩证法，反而被现代哲学更加称道，而黑格尔那种独白的辩证法反而被抛弃了，是吧？这个是我们要强调一下的，啊，最后呢，是下课了，啊，没有，最后呢，我们把最后这一段呢，我们跟大家总结一下，这一段我们要对着这个书上来说了，是吧？就是我们这个苏格拉底最后一段，就是我把它念一下，就是面对着智者派的相对主义和怀疑主义，苏格拉底坚持从特殊现象背后去寻求普遍性的东西，这括弧事物的一般定义或共相。从而肩负起拯救本质的历史重任，啊，从这种意义上来说，苏格拉底哲学构成了毕达哥拉斯学派、艾尼亚学派等早期希腊形而上学与柏拉图理念论之间的重要理论中介，啊，这个非常重要，啊，也就是说，苏格拉底的观点和智者在表面上相同，实际上是根本区别，而他跟智者的最大的区别在哪里呢？就在于他恰恰构成了智者们所要解构的那个传统的形而上学的那个路线的阶梯者，是吧？智者不是正好要解构巴门里德他们的观念吗？但是苏格拉底才是接续了这个东西，他仍然要追求那个背后的东西，那个本质性的东西，只不过那个本质东西不是像巴门里德那样说是自然界世界的本质，他追求的是主观的道德的本质，但是毕竟也是一种普遍的东西。就追求普遍性这一点而言，苏格拉底上层巴门尼德、毕达哥拉斯，下起柏拉图、亚里士多德，是吧？所以他承先启后，他仍然在坚持普遍本质，而智者们恰恰相反，大家知道，智者恰恰是要解构普遍本质，不管是客观的普遍本质还是主观普遍本质，他都要反对。他强调是每个个体当下的感觉、当下的思想、当下的角度，是吧？所以他是用个体性来解构普遍，用特殊性来解构一般的，这就是说苏格拉底不同意智者的地方。但是呢，苏格拉底呢也不同意他的学生柏拉图的地方在哪里？我们下面紧接着说了一点，说当然苏格拉底仅仅把事物的一般定义和共相视为主观辨析的成果，这点非常重要，并未将其看作是脱离个别事物而独立存在的客观实体，这是他和柏拉图差别啊。也就是苏格拉底也强调这种普遍性的一般性的，比如说共相、善、理、善、美德，追求一般定义，是吧？但是他认为这个一般性的东西，善的概念、美德的概念，它都是我们头脑中存在的一种主观辨析的结果，是一种主观的抽象。但是柏拉图比他老师往前走了哪一步呢？就是他不仅说他是主观的，而且更把它说成是客观的，是客观的本质，这个就厉害了，这就是一种客观唯心主义，是吧？客
客观的本质。因为我们说我们每个人头脑中可以有一个善的概念，有一个道德的概念，美德的概念，我们可以完成这个社会工作，我们还很难说你到底是唯心主义还是唯物主义，是吧？啊，如果苏格拉底这样说，就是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有善的概念，都有美德的一般概念，这个你很难说他是唯物主义还是唯心主义。是的，确实每个人心中，但是如果柏拉图说你头脑中为什么会有善的概念，是因为有一个客观的善的概念，你头脑中的善的概念是对他的一个模仿、一个反应、一个认识，那这就是赤裸裸的唯心主义了，是吧？概念是客观的，是吧？你头脑中的主观概念是对他的一个认识，先有客观概念，后有主观概念，那不是唯心主义，那是什么？是吧？具体的事物都是对概念的模仿，你头脑中概念是对它的反应，那这个当然就是典型了。所以柏拉图和苏格拉底有这么一个差别，就是一个是把普遍本质、一般的东西、共向的东西、一般东西说成是主观的，一个把它说成是客观的，对吧？当然还有一点差别，我们这没讲，就是苏格拉底只谈道德，只把它探讨范围限于道德，而柏拉图却把这一个理念扩展到一般的世界，所有东西都有理念，不仅是美德有美德理念，而且桌子有桌子的理念，太阳有太阳理念，人有人的理念，所有的具体的桌子、太阳、人都是对那个理念的模仿，先有理念后有具体东西，这当然就是一种赤裸裸的唯心主义了，对吧？所以这就是柏拉图超出或者超越出苏格拉底的两点，是吧？两点最根本的，是吧？这样就产生了柏拉图的理念论，是吧？所以我们后头预计说，柏拉图进一步把这种普遍本质和共相从人的主观世界扩展到整个客观世界，将其当作与个别的可感事物相分离的独立客观实体，从而建立了古希腊第一个纯粹思辨哲学的理念形态——理念论。